广告好，我是凹凸知道的那个有车有手凹凸哥。今天呢，我们又来到了龙泉山，这一次不是带妹儿上山来泼水，就是我是代表我们凹凸知道车队来参加中国汽车爬山赛的一个练赛。但是我们参加的是那个领克的这个一个单一车型的一个组别。不好意思啊，我又混到那个专业组了，的确还是学过拉力的。学过拉力的。这个领克零三加呢，经过了一些基本的改装，比如认证的防滚架加强的刹车，然后还有一些什么但是它基础的动力系统没有改。我是交钱的所以今天我们的凹凸的车龙泉山爬山专辑具体会怎么样，我会非常精彩的给你呈现一下哈。因为这次比赛的赛制也特别好，其实就是大概有两轮其实就是一个短，其实比较像一个短道拉力赛，就是有一个 SS 的那个赛道，我们是跑两次同样的赛道，两次成绩相加起来，这样看谁的总成绩，还有一些比如说违规啊，什么抢发车啊这些。其实如果真的按那个一些法则来分组的话，其实领克零三加分的组是级别比较高的。你想，它又是那个涡轮增压，排量在两升，然后又是四驱，最起码会分到一个四驱两升以上的组。这样的组呢，其实是很多WRC CRC 包括一些车的那个组别，但是这次我们是单一车型的一个组别，所以这次就是开四驱车。这方面呢，我可能有一些优势，因为我平时就是开的那个扫把佬嘛，它也是有一个拉力学什么的。给大家说，今天我不会做太大的一个动作，因为这个车没有液压手刹。现在做到了这个初级适应这种爬山拉力的一个领克零三加里面这个安全的座椅，但是我们是探路圈，所以我没有那个戴头盔如果是正式比赛，也会像旁边这样的一个情况整个车呢类似全部拆空，然后你就觉得我是走到一个铁的笼子里面我发现领克零三加的那个门檐和仪表台特别高，如果是作为一个赛车来说的话领航员几乎在这儿坐着看不到路但是我们这些的基本的安全设备，包括防滚架，包括这些设备，但是大家请注意它是用的原厂的变速箱，这个很考验它，而且这个车也没有手刹，电子手刹也没有，什么系统都没有，这个是很好玩的一个车。然后我这个呢，枷锁就是汉斯系统就是看上去年纪它可以保住我的那个头就是一个准专业的拉力规吧，所以等会儿我就是第二轮上车现在我来多看看我自己写的路书。好，我准备上车了现在补驾了现在有个问题就是我刚刚上车的是 GoPro 被工作人员弄掉了，所以我先跑第二次给大家录，其实也没什么录的，就是拉力车手什么的就行这没有什么因为毕竟是个民用级的比赛，大家体验为主。但是我想说的，这样的一个汽车运动的活动在成都能举行，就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情，好开心啊。搞错了，再来。太退步了这是我的门号整个的损失大家可以看一看。一个护栏，我离起点很近好现在是一个非常好的状况，就是第一个弯就推头不好意思我又混到那个专业的确还是学过拉力的开四驱车，这方面呢我可能有一些优势。好开心啊，好开心啊。然后刚才我的感觉就是还没有踩刹车，收了油的时候车头就向这边出去了，所以我在第一个弯给撞了太难了。现在呢右悬架没了，轮圈爆掉了，所以今天的比赛我也以这样的结局来给大家做一个汇报，所以山路驾驶和大家想象的是不一样的。这个到了皮卡上大家就知道之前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汽车运动虽然不是危险运动，但是它有风险，就是这么情况。刚才就是一个左弯速度太大，
抓地力不够，推头，哎，你打方向踩刹车都无济于事，就是速度太大，哎，所以这次就很爽了啊。